Hello，各位好，我是 Revision Lab 修诊所的阿修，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如果你是第一次看我们的影片，记得先点击下方订阅按钮，再打开旁边小铃铛，这样每次有新影片你都会第一时间收到通知。也帮我按个赞，让 YouTube 知道你喜欢这种类型的内容，谢谢大家。我们现在正式开始。我们来聊聊演化论。当你听到这3个字，脑中第一个浮现的画面是什么？是不是跟我一样，就是国中生物课本上那张从猩猩、猿人一路演化到直立的现代人的那张图？感觉，这是个很古老、很学术，好像已经尘封在博物馆里的理论，对吧？你可能会想说 ，OK， 我知道达尔文很厉害啦，物竞天择，适者生存这8个字我也会背。但说真的，这个几百年前的理论真的能帮我解决今天在办公室遇到的鸟事吗？或是它能解释为什么我跟我另一半又为了垃圾到底谁该去倒这种小事吵得不可开交吗？感觉好像八竿子打不着关系。我跟你说，关系真的大了，而且是大的超乎你想象。如果你不把演化论当成一门死板的生物学科，而是把它当成一套观察世界的心智模型，你就会惊讶地发现，它就像一本原厂出货时忘了付，但却超级重要的人类社会使用说明书。它能帮我们洞察很多现代生活的潜规则，从人际关系到社会制度，背后其实都有它的影子。今天我们就要一起来解锁这本说明书。好，今天这份分析呢，我们会分成5个部分，带大家看看演化论这个惊人的工具箱到底有多好用。首先，我们会用一个你绝对想不到的例子来重设你的日常感知。接着，我们会深入到社会层面，探讨一场合作与背叛的赛局。你会搞懂为什么我们这么痛恨那些搭便车的人。再来是今天最核心的重点，改变行为的终极密码。你会发现，关键根本不在意志力。最后，我们会用科学来解密好人与坏人，这个分类比你想象的还要复杂得多。相信我，这趟知识旅程走完，你看待这个世界的方式会很不一样。好，我们马上进入第一部分，重设你的日常感知。我们每天都会经历很多事情，觉得他们理所当然。但如果戴上今天这副演化论的眼镜再去看，你会发现，哇，原来背后的逻辑跟你想的可能完全不一样诶。我们来想一个很常见，但可能很少人去深究的问题：为什么很多妈妈在怀孕初期会孕吐？就是所谓的晨间不适，闻到某些味道就恶心，吃不下东西，非常痛苦。一般的看法，包括很多医生都会觉得这就是怀孕初期荷尔蒙剧烈变化带来的一种恼人的副作用。它是一种病，所以我们应该要想办法用药物去缓解它，让妈妈舒服一点。这听起来很合理，对吧？但演化学家一听到这个解释，脑中的警示灯会立刻大响。他们会想，等一下，这不太对劲啊！如果一个特征会让这么高比例的族群感到痛苦，吃不下饭，消耗能量，那在几十万年的演化长河中，它不是应该早就被淘汰掉了吗？为什么还会被顽强地保留下来？这背后一定有什么我们没看到的好处。所以演化观点提出一个截然不同的假设，所谓的孕吐，它根本不是病，它是一种超级精密的防御机制。它的目的是为了保护在发育初期极度脆弱的胎儿，避免妈妈在不知情的状况下吃到对胎儿有害的毒素。你想想看，那些最常引发孕吐的食物是什么？咖啡因、酒精、某些没煮熟的肉类、味道比较刺激的蔬菜啊。这些东西往往就含有可能伤害脆弱胚胎的化学物质或微生物，所以说孕吐其实是身体内建的超级保镖。有一位叫 David Sloan Wilson 的教授，他打了一个比喻，我觉得真的太经典了。他说，你如果用药物去强行压制孕吐，那就好像你车子的机油警示灯亮了，它在警告你引擎可能快出问题了。结果你不是去检查引擎，而是直接叫师傅把那个警示灯的灯泡拔掉，然后拍拍手跟自己说，好了，问题解决了。你说这不是很疯狂吗？其实另一个常见的例子就是发烧。
我们感冒发烧，第一反应就是吃退烧药，觉得烧退了，病就好了。但其实发烧是身体在提高体温，目的是创造一个不利于病毒和细菌生存的环境，同时加速免疫系统的反应。发烧本身不是病，它是身体正在作战的信号。所以说，孕吐这个症状其实是在告诉你，嘿，妈妈，你的保护机制正在正常运作哦，它是一个健康的信号，而不是一个需要被消灭的敌人。好，我们刚刚用的这套思考方法有一个专有名词，叫做适应主义思维。这是一个超级强大的心智工具，它的核心精神就是，当你看到一个问题或是一个看似负面的现象时，不要马上想着我该如何消灭它，而是先退一步，像个侦探一样问，这个东西之所以会存在，是为了解决什么更深层的问题，它可能带来什么隐藏的好处。简单来说，就是把看问题的角度从我该如何摆脱这个烂东西，转换成这个烂东西是为了保护我免于哪个更烂的状况而存在的。这能让我们从头痛医头、脚痛医脚的浅层思维，转变为去理解问题的根本原因。好，理解了适应主义思维这个强大的工具之后，我们就可以把它应用到更复杂的领域。我们把镜头从个人的生物学拉到整个群体的社会动力学。接下来这部分，我们要来探讨一场合作与背叛的赛局。我们来问一个令我每天都可能感受到的问题：为什么我们会对不公平的事情，例如有人插队、有人在团队里摆烂，感到如此火大？这种强烈的正义感，它到底是怎么来的？它又有什么适应性的好处？我们来看一个在行为经济学里面非常有名的实验，叫做公共采赛局。规则很简单，你想象一下，今天有10个人，包括你走进一个实验室，研究员发给每个人20块钱。现在你们有2个选择，你可以默默地把这20块钱放进自己的口袋，或者你也可以把你的一部分或全部的钱投入到中间一个公共的池子里。重点来了，实验结束的时候，凡是投入公共池的钱，研究员会把它加倍，然后再平分给房间里的所有人。注意哦，是所有人，不管你有没有投钱都可以分。好，现在你把自己放进这个情境里，你手上有20块，你会怎么做？这其实就很像我们大学时最怕遇到的分组报告，对吧？如果大家都努力贡献，报告拿高分，大家学期成绩都好看，这是团体的最佳解。但对个人来说，最爽的策略是什么？当然是啥都不干，等着其他超 carry 的组员把报告做完，然后你名字挂上去，一样拿高分。这就是所谓的搭便车策略。那你会怎么选？这个实验的结果真的超级有趣，而且完全揭示了人性。在第一种版本，也就是不允许惩罚的版本，大家只能默默决定要不要投钱。结果发生什么事？一开始可能还有一些比较有善意的人愿意贡献，但玩了几轮之后，大家很快又发现，总有几个自私鬼从来不投钱，每次都等着分钱。那些原本的好人就越想越不爽。凭什么啊？我辛辛苦苦贡献，结果好处都被这些 freeloaders 拿走，我干嘛当冤大头？于是愿意投钱的人就越来越少，合作水平直线下降，最后整个系统就崩溃了，没有人再愿意为公共利益付出。但接下来，实验者只改变了一个小小的规则，他们增加了一个惩罚机制。现在你可以花自己的1块钱去惩罚那个你看不爽的不贡献者，让他直接损失3块钱。结果你猜怎么着？奇迹发生了，合作水平竟然直线飙升。为什么？因为群体中出现了一群我们称为利他性的惩罚者的人，他们宁愿自己花钱，牺牲自己的利益，也要去制裁那些搭便车的家伙。正是因为有了这些正义魔人的存在，搭便车的成本瞬间变高了，大家就更倾向于合作，最终整个群体的利益都最大化了。这个赛局完美地解释了为什么我们在现实生活中看到有人插队、逃漏税，或是在分组报告里摆烂，会那么地火大。那种油然而生的愤怒，其实不是你小眼，而是我们演化而来的一种内建情绪机制。它的适应性功能，就是为了揪出并且惩罚破坏合作的害群之马，好维持整个社会的合作。这也给我们一个非常重要的启示：一个好的社会制度，比如社会福利，它需要慷慨去帮助那些真正需要的人，但它同时也必须设计的不容易被滥用。
如果一个制度让大家普遍觉得努力工作的人像傻子，而投机取巧的人反而占尽便宜，那根据这个赛局的结果，这个系统的合作基础迟早会因为人性的自利而崩溃。好，接下来这一点超级重要，可以说是今天内容的最高潮。我们要来谈谈到底该如何改变行为。很多人会觉得这跟意志力有关，跟基因有关，但演化论告诉我们，真正的关键可能完全是另一回事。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份针对美国芝加哥不同社区的研究，这个发现真的非常震撼。研究人员把芝加哥的地图摊开，他们想知道到底是什么因素最能预测一个地区的青少年怀孕率和男性暴力犯罪率？是人种吗？是基因吗？还是教育水平？他们发现有一个指标的预测能力远远超过其他所有因素，那就是这个社区的平均预期寿命。你看看这张图，结果非常惊人。在那些生活环境最差、治安最乱、平均预期寿命只有55岁左右的社区，未成年怀孕和暴力问题就非常严重。相反的，在那些环境比较好、大家平均能活到75岁以上的社区，这些问题就少非常多。这条关联性强到不像话，这绝对不是巧合。这背后的原因到底是什么？当研究人员去访谈那些在恶劣环境中10几岁就生小孩的年轻女孩，问他们为什么这么做时，他们的回答真的让人心碎。他们说，我希望我的孩子能在我妈妈还年轻，还能帮我带的时候出生。我周遭的人都在凋零。他们用了一个词 weathering， 凋零，像风化一样。这句话背后是什么意思？重点来了。这意思是，在一个充满不确定性、暴力、朝不保夕的环境里，早点生小孩对他们来说根本不是一个愚蠢的、冲动的、不负责任的决定。从演化适应的角度来看，这反而是一个极度理性的策略。因为你不知道自己或你的家人明天还在不在，所以你必须把握当下，尽快完成传宗接代的任务。同样的，对于年轻男性来说，当未来是如此渺茫，你看不到任何透过教育或努力工作翻身的机会时，那么透过暴力去争夺眼前的地位和资源，也成了一种在那个特定环境下有其生存道理的策略。所以，今天的最高潮重点来了，这给了我们一个改变人类行为的终极法则。你想要改变一个人的行为，光是跟他讲道理、道德劝说，要他有意志力，效果其实非常有限。最有效、最根本的方法是去改变他所处的环境，去重新设计那个游戏规则，创造一个让你所期望的好行为变成他个人最佳生存策略的环境。你想要降低青少年犯罪率和怀孕率，那就去改善他们的社区安全、教育机会和经济状况，让他们的预期寿命和对未来的期望变长。当他们感觉到未来是有希望的，是值得投资的，他们自然会开始做长远的规划，那些短视的高风险的行为也就会自然而然的减少。这给我们的启示是，不要总想着去修理人，而是要去修理那个塑造人的系统。讲完了行为，我们来谈一个更大哉问的问题，这也是我们每天都在心里做的判断，到底什么是好人，什么是坏人？演化论的视角可以帮助我们解开这个千古难题吗？答案是，它可以，而且它会让这件事变得比你想象的更清晰，但也更负责。俄国大文豪托尔斯泰在他最著名的小说《安娜·卡列尼娜》的开头写下了这句传世名言：所有幸福的家庭都彼此相似，但每个不幸的家庭却各有各的不幸。这句话你可能听过，但你绝对想不到它跟我们要讨论的好人坏人有什么关系。关系可大了。科学家们直接把这个概念借用过来，变成了一个非常重要的理论，叫做安娜·卡列尼娜原则。这个原则应用在人性上是这样说的：你要成为一个高度亲社会的人，也就是我们传统定义上的好人，你需要很多条件同时到位。这就像烤一个完美的蛋糕，你需要正确比例的面粉、糖、鸡蛋，还要精准的温度、时间。任何一个环节出错，蛋糕就毁了。同样的，你要成为一个好人，你可能天生要有比较高的同理心，你本身要有足够的时间和金钱去帮助别人，而且你还得身处在一个鼓励合作、值得信任的环境里。这些条件缺一不可。但反过来看，你要成为一个低度亲社会的人，也就是所谓的坏人，那就简单多了。
只要上述任何一个环节出错，你就可能变得不愿意或无法去帮助别人。可能你天生同理心就低，可能你穷到自己都活不下去了，也可能你身处在一个尔虞诈的环境。这就导出一个非常重要、可以被验证的科学预测：那些坏人的群体，其内部的差异性会远比好人群体来得大。因为变坏的原因有很多种，但变好的路径相对单一。那么，科学家就真的拿这个预测跑去做研究了。他们找来一大群人，用各种心理量表测量了他们的亲社会程度，然后把分数最低的那群人，也就是我们标签为自私冷漠的人，抓出来做深入的分析。结果发现，这个群体真的不是铁板一块。数据清清楚楚地显示，他们可以被分成2种，而且是2种截然不同的类型。我们来看这张图哦，这2种人真的天差地远。第一种类型哦，大约占了一半，科学家称之为被践踏的受害者。他们的特征是自尊心非常低，自我感觉很差。他们之所以不合作，表现自私，往往不是因为他们天性邪恶，而是因为他们长期处在一个恶劣、充满压力的环境里。就像我们前面芝加哥研究看到的，他们根本没有多余的能力或资源去帮助别人，甚至他们自己就是那个最需要被帮助的人。他们是环境的产物。但第二种类型就完全是另一个故事了。科学家称之为高自尊的掠夺者。他们的自尊心非常高，自我感觉极度良好。他们不是无法合作，而是选择不合作。他们把剥削他人、搭便车当成一种聪明的、成功的生存策略，并且对此感到自豪。研究还发现一个有趣的点，这种掠夺者类型中有高达80%是男性。你看，这个区分是不是完全颠覆了我们对坏人的单一想象？下次你遇到一个自私的人，你可以想一想，他到底是那个被生活压得喘不过气的受害者，还是那个洋洋得意的掠夺者？同样是做出伤害别人的行为，背后的心理机制和成因可能是天差地远。好啦，我们今天从孕吐一路聊到好人与坏人，这趟知识旅程的资讯量真的有点大。我们现在就来快速整理一下，今天你从演化论这个强大的工具箱里，到底带走了哪些实用的新工具？好，总结一下今天的重点。第一，我们学会了适应主义思维，下次遇到问题，先别急着消灭它，而是问它背后到底有什么好处。这是一套能帮你看透事物本质的强大心法。第二，我们理解到人类的合作是脆弱的，它极度依赖问责机制来惩罚搭便车的人，这解释了你我内心深处对公平正义的渴望。第三，也是最关键的一点，想改变行为，与其靠意志力，不如去改变环境。要修理的不是人，而是系统。最后，我们知道坏人不是铁板一块，他们可能是被环境压垮的受害者，也可能是自我感觉良好的掠夺者。这让我们能用更细腻的眼光看待人性。今天的内容就到这边，如果你觉得自己有帮助，记得马上点赞加订阅加开启小铃铛。我们正在冲订阅，需要你的支持。我是阿修，我们下次见，拜拜。